是柑橘人文艺术空间的王丽芬。这一次很好玩的是，在我们台南府城的公会堂旁边，我们的十八毛茶屋邀请到了王建州老师，他的茶器邀请到了冯夫人杨慧婷老师，他的餐具。所以我们这次这个样子的一个合展叫做长桌，长桌这是杨慧婷跟冯建州的桌上风景，在这样子的一个实用器的陈列展示方面，我们推广跟大家介绍在现代生活里面的简约的一个生活器用。我们说简约常常它的过程是非常繁复复杂的。那这次呢，我们有两个展场，十八毛茶屋二楼的和室空间，以及安平柑橘人文的比较现代一廊的这样子的一个简约空间，我们同时两地呈现两位的联展。可以放，对，可以他放青菜放什么都可以，但你搬过来的时候它其实就是变成一个盘。对啊，对，那在这里它是南湖城，那我放在这个地方它就变成一个杯子的托盘。对，就是这样子。那在那个地方它又有不同的呈现方式，我们就是要用这样子的档都有两次。那平常的时候我们在家里面用餐，你可以有个饭有个菜，然后就可以把菜摆在铺在这上面，就一人可以一份套餐。那也可以放水果啊，也可以放水饺啊，你也可以当摆作品，就是它当作品的陈台，对，的台面做啊。那泡茶的话，你看我们把它盖杯拿过来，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放杯子，然后再加个茶盘，它其实就是一个托盘的，对，它就是一个托盘的概念。那也很简单，就这样子端出来我们就可以招呼客人。这一组盖杯它有很多种可以，这是我最早的最初的想法。它这个盖杯呢，它我叫一方天地，就是也是方圆的概念，就是那个下面的托是方的正方形长方形，然后上面这一组盖杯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延伸出来，就是为了要放盖子。因为通常我们的盖杯都做圆的，那圆的你盖子拿下来的时候你没有地方放，那桌面上有时候会比较散，会或者是会有油脂，所以你放着的时候它其实盖子就会影响到茶汤的味道。所以我就把这个盘，我本来是做正方小正方，但后来我发现盖子没有地方放，因为我在使用盖杯的时候觉得很困扰，盖子没有地方放，后来我就把这个盘延伸出来，那这个地方我就可以放盖子，那就可以泡茶。你看盖子放下来之后再回来，这个这样子就可以泡茶。那有客人来的时候它也可以是一个喝杯，喝的时候你这个地方就是已经冲泡好的茶就放在这里，盖起来它有保温的效果。那这个地方这个位置你可以再放一份小的茶点，就可以招呼客人，那一人一份。对，还有时候开会的时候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非常的好。四方形正方形的陶板有的人也很喜欢，那一样它其实就是这个地方可以放盖子，那也一样是这边也可以放茶点，所以这是延伸出来的形状。那后来再做这个盘子，这个盘子也是我们这次茶会要用的，这个长盘就是也是一样，你可以放寿司啊，放水果啊，或者是放就是放你平常要吃的东西，那也它也可以上面放一只花旗，对，你一只小花瓶上来，然后做一个延伸，它就是一个很好的台面。对，然后它放盖杯也可以，那
这个地方你就会有好多位置可以放杯子，就可以直接这样子点茶倒在这上面。对，所以它功能性是很多。这些盘就是刚刚那样子的盘，那哦，我可以把它这样子摆上来，我可以把这个长盘摆上来，那它就会有一个高度，那高度这样子就会有一个落，就是有一个层次，那我就觉得这样子的摆法会很好看。那你不摆杯子的话，这个地方我也会放一把壶，或者这里再放一个茶海，或者是这里再放一个茶海，那我会再延伸陶板出来，再放一些杯子，这样就是一个很好的茶席。对，那这个可以由客人自己去发想，你可以随自己的心意，你想要用方的用圆的，像我这里的组合就是有方有圆，或者是全部都是方，方再加长方，那长方会再叠上来，它就会有，就是整个面扩出去之后，我再做层次，就是再把一些陶板再叠上来，让壶做主体，对，那它就会有一个层次。对不起，我是冯建州。那很长的时间里面，我是从事于陶艺创作，那非常喜欢茶。然后在创作的原点里面是有茶的观点去制作茶器，所以大概在这个创作的路上也将近30年啊。所以这一次我们就在18码跟丹菊一起配合。来做这样的一个作品的发表，这是一个简易型的泡茶器。我在大概在90年时期时候创作出来的作品啊。那因为有别于就是说我们在喝茶的时候希望简单而且清洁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从一个台湾的乌龙茶，因为是用高温来冲泡，所以它需要在盖圆这边稍微有一点高度啊，然后我是在这个眼口这边打一个气孔啊，然后做过滤的网，然后对着这个茶器的口圆这边的口圆，然后对着它，然后做很简单的冲泡啊。那这个创作出来的时候是在本来是很平常的一个工作的时候可以方便的取用，而且它在清洁的时候只要这个水一冲它就可以很干净，其实很符合我们现代人在使用的一个茶器具，然后它收的时候就很方便，然后就一个布包包着，我也可以就是在出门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像我在飞机上我可能跟那个空中小姐要热水而已，那整个的机舱里面密封的嘛，哈，那个机舱里面一冲都是茶香，所以我在飞机上我可以喝我要的茶，因为咖啡跟酒不是我的最爱，所以它是一个很简易性的茶器。然后经过了，当然坊间在20几年前就有一些仿制我的概念做的一些作品啊，然后我那时候是想说，哎，我应该可以设计更好的茶器具，在几年后，结果我想不到，到这两年，我才设计的这一个另外一个，我称为熊盏，高雄的熊，然后这是一个碗的盏型，它更简易的泡了出一些低温的茶。然后我们刚好这一次在这个18码这个地方顺便做一个发表，这个器具在使用上面更简易，然后更方便，然后它的功能是在冲泡温度稍微低一点的茶叶啊，这个在使用上面我们这一次在展览的时候也会将它的使用方式还有一些注意的细节跟各位做一个很明确的一个。
说其实可以去发表，发表也有这样的一个功能，但是我又不是很懂，那我把心思都放在创作上。那现在目前的作品大概多少？作品啊，这一次作品大概有将近大大小小100多件在这个地方展览，然后单局好像也有一部分在单局展，啊，部分在十八号展。这个牙白色的一个杯子其实是蛮我代表性的一个作品，然后时间大概将近20年前制作出来的。然后这个有一个特色，就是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啊，您看得到它的底是一个粗糙的面啊，然后上面是牙白色。其实这个的概念，我这个杯子我称为这个系列我称为皇天厚土。那以前的这个制陶人他不清楚啊，不清楚烧陶是物理性化学性的一个概念，所以他们都用开窑才知道烧的好不好，就用拜拜的方式。所以这个概念让我冥想了一个皇天厚土系列，所以这个釉为天，然后土为地，而且这个是用宋代歌谣的方式去呈现作品。现在看到的牙白色，我们在使用茶汤，就是喝茶喝完之后大概隔天就会开变，变成好像古董一样，变成老的东西，也就是说我们去养它啊。这件作品是我很代表性的一个作品啊。近来最新的一个创作的概念啊，大概是以这一件作品，但是我目前还没有给它做一个适当的一个命名。其实在茶器制作了将近30年里面啊，应该这样子讲，我对于茶的感情是非常的丰富，对于茶的珍惜点是 无可磨灭的。但是我通常要跟一个喜欢茶的人去谈论茶这个东西有多么的珍贵，多么的好，我大概言辞上很难去形容它。这个茶汤的珍贵哈，我一直想把它在外向上表现出来，可是我想了好几年都没有办法想出来。然后这个的系列是我用银釉的方式，这是银啊，然后将它呈现如茶汤般的呈现在壶的外表里面，去表现它是珍贵的茶汤。好，那一般来讲为什么用这种方式呢？一般我们在泡茶的时候在桌面上都会有水渍啊，水滴在下面的痕迹，那这种痕迹我认为是在茶席上茶汤很好的一个点，所以我将它创作在这个上面。目前是我认为这个茶器的系列是我认为最珍贵的东西啊。然后我表达的刚开始的时候用小壶去表现它，我认为非常的美，非常的漂亮，而且应该我的作者本身的这种独特性也非常的强烈，然后这个釉的一个代表性一个表达性上面也非常的丰富，目前是我最喜欢的一个茶器具。然后他是在做的时候是很有趣的，很有趣的是因为我们长期在做陶，就做了将近30几年，那30几年的手都受伤，那这个受伤会有时候跟学生我就会聊天，我身体今天不适啊，就是然后学生就有一天他就拿了一本《金刚经》来送，那这个《金刚经》上面真的很漂亮，然后他跟我讲说，《金刚经》老师你多念，你的身体会好一点，而且会长你的智慧，啊，你可以多多去使用它。可是我每一次一翻，大概第二页我就睡着了，真的是不会。但是那一天我有一次我就想说，用写的。
写一下子我也会很容易疲倦，因为这不是我擅长的，所以我开始去思考说，哎，我可不可以用另外一个我熟悉的方式跟角度去这个去念这个，去感受一下《金刚经》，所以我就用一块土，因为我每天都在做土啊，对，然后这个土，我等它干了之后，我就拿来雕刻，那就很不经意的就当做念一篇《金刚经》好了。然后我自己这样子说，我用这种小菩萨的概念去做，去读《金刚经》，然后做完我就放着，然后在烧油的时候，哎，有空位，我就把它摆着烧出来就放着。那去年我展览的时候，那个策展人来看的时候，他说：“哎，老师，这个系列很棒哎，你有几个？”我说：“大概有三十几个。”哎，拿出来展览，这就是一个比较不经意的展览。然后我太太将它做布局，所以它的起由是其实是一个关怀，所以我用这样的做联想性的时候，就发觉说，好像是学生的关怀，是人的关怀而产生的一件作品。那至于它的像是什么，我觉得没有很重要啊。所以在日常里面就好玩的时候，就累了我就磕一磕玩一玩，就摆在旁边。那这个变成我一个很好的一个疗愈，对，可以这样子讲，这个是你这个疗愈下的也很棒，大概就是这样子。这个所以这个系列也是蛮有趣的，太太在那边也布了一个局，有时候我们在喝茶的茶席上就放两尊在上面，我觉得真的就像你讲的很有疗愈，在喝茶的时候心情松了很多。就是，三角形就是金字塔的造型。我认为，一般香炉要有一个上下孔的对流，但是我发觉，像金字塔的造型哦，因为在点香的时候，因为我没有宗教的信仰的时候哈，我喜欢看它那个烟的烟道，所以当它在底下点的时候，很神奇，它不会熄掉。而且会聚在上面的四个孔，然后香烟袅袅上来，然后甚至有一些转折，非常的漂亮。所以我就创作了两个金字塔型的香炉，这也是我很喜欢的作品之一。那因为就是有空我就点点香，然后看看眼。对，其实我生活都希望在疗愈里面，所以作品也会呈现很多这样子类型的作品，那它是蛮拙的，所以有一点像今天的我们下的标题主题，它是一个拙器，它不做很大的一个那种表达，就是它蛮内敛的，就是符合东方人的感情，它比较不会那么会表达，没有那么多的那种鲜艳的色彩。算是我的拙作。我最早有在外贸协会，但是我做 packing design， 在外贸协会待几年吧。对，然后因为喜欢喝茶，然后又跟朋友我们一起开一家茶艺馆，然后接触了茶叶之后，就因为有竞争嘛，那茶艺馆是非常竞争的行业啊，那在当时也是竞争，然后就希望跟别人有所不同，然后那时候也会做一点陶器，就做一些小的东西啊，然后开始慢慢的，为了要跟市场有差异性，我就投入了茶器的思考跟想法，然后刚开始的时候还蛮有用的，就是客人会因为有不同的茶器具，他就来我们茶馆喝茶，然后那时候对于茶有相当的认知跟了解，然后最早之前我们对于茶的概念是由茶行来，很多对，那最后发觉不对嘞，真正好累一样，都是讲这些属于他们希望表达的东西，那我们想要认知的东西不见得很清楚，
然后我们就慢慢的加入才艺联会，茶联会。那茶联会来讲的话，慢慢的我们就有机会接触到官方的茶叶改良厂，那茶的资讯就开始有科学的根据性，啊，因为官方会有一些根据性出来，那这种根据性会让我们对茶的了解之后，不过那当时的市场都是宜兴湖，那也没有什么台湾的茶器具，比较少，啊，然后，那时候那些湖都从哪里来的？宜兴。都是大陆啊，对啊，我们说那时候匪货大家越近越大家越喜欢啊，对啊，然后就收了一堆，然后对于茶的知识跟茶的知识的认知就慢慢的累积，那这个累积就发觉说茶跟茶器相关性非常的重要，然后第一次接触的时候，就因为是由宜兴湖来接触，然后制作茶器的时候就，我记得第一次我的个展的时候很好玩，我就做一些茶壶在这个宜朗，在一家宜朗展。在宜朗。在宜朗展，因为大概民国六十几年的时候，台北村子宜朗第一次展蔡荣佑蔡老师的作品，那时候销售了80%。欸，那之前宜朗根本不用陶艺品，是啊，开什么玩笑，谁展这个东西啊？平面，对啊，那个什么我配在上面电脑，对啊，那时候的展期就是带出这个台湾的茶艺的，就是陶艺的一个希望出来。那时候的市场它充斥着在，因为都是大陆壶啊，所以我们那时候泡茶也要讲究。这个用什么土的啊，用什么沙的啊，用什么的啊，去表现这个我们台湾的乌龙茶茶汤，那我们慢慢的去接触的时候，开始觉得茶联会它变成一个团体，那这个团体开始在推动整个的茶艺文化，然后慢慢的跟茶叶改良厂接触的时候，他们的资讯台茶的资讯我们由茶联会办泡茶比赛，将它展现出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互相的作用，积聚搭到最后就变成一个生活。对，然后甚至于办那时候的台茶在内销上面，茶联会其实是我们认为我们功不可没，因为推广了台湾的茶艺的发展，然后由茶艺馆去做这一方面的推动，而且都是民间花钱，官方不费吹灰之力，但是那时候我们返回来发觉一个问题，就是说茶艺的资讯、茶叶的资讯、茶叶科学的资讯被掩盖掉了，变成商业的行为。我跟你进茶，你茶行较贵嘛，迄头，所以我们对于资讯的来源选择会有所盲点。比如讲，我们讲这茶到底喝到上面挺多。啊，也给小到底小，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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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几乎没有招架力啊，哎呀，因为我们资讯不对等嘛，那不对等的时候，我们冠军茶，哎呀，对啊，所以就变成这样的名气上面，但是这样子来讲呢，对业者的经营是不是好事啊？就是说他们比较被动嘛，所以那时候跟茶叶改良厂配合之后。我们希望他们能够开放一些资讯，让我们业者学习，所以我们就开始慢慢的受训。而且以前茶艺馆的定位，不是就是在一般民众的那种，就是闲客也对啊，对啊，对啊，对啊。但是问题是，煮一壶，然后大家一起这样聊天。好，那为什么要组织团体？就是业者在这一方面的盲点不够的时候，他需要去做什么样的在认真的那个啊，在提升。所以主事者他必须要去学习新的一些资讯。是听起来你就往茶的方向去走了，那后来怎么又回到？好，这一点我们讲说它是起因好了之后，对于茶的知识加入不懂。因为当时我们甚至于宜兴，我们跑去宜兴的时候，找一些所谓像一些名家啊，名家，然后跟他谈，哦，那时候壶炒得很贵啊，一把好几万块，可是我发现他们都不懂茶，
他们有甚至于有些不喝茶，嗯，对啊，嗯嗯嗯、啊，所以我问他说啊，这个、啊、对这个壶，哎，泡什么茶好喝？什么茶都可以泡啊，什么茶泡出来都好喝，是因为他做的。哎啊，这个对我们来讲的话，这是可信吗？我们就不觉得可信吗？有些是把玩壶啊，有些不是喝茶的、嗯。但是我们要的东西，我们会去跟他探讨的当中，我们发觉，哎，不是那边而已，我们这边也一样。嗯、所有做壶的人都几乎都不懂茶。嗯嗯。但是我们在整个的茶艺发展里面，是不是要去这一方面做思考跟学习？对啊，那就开始在茶器制作上是以由茶为出发点。例如我很喜欢喝铁观音，嗯，还有那种传统的红水乌龙。那这种茶来讲的话，有适度的茶壶的毛细孔，冲泡出来的茶汤，它的焙火度会降低，我就觉得哎，这是一个不错的点，所以我就从这一方面，因为我喜好这一方面的茶，所以我配这样的一个胎土来去呈现茶汤。所以我大概茶器的制作是由我自己有茶艺的知识，然后再来做陶的一个发展。所以我很敢跟您谈，这一把壶泡铁观音好喝，这一把壶泡高山茶好喝，那它有特性的一个表达，那土胎的不一样，跟烧结温度的不一样，它对于茶汤的呈现有正面有负面的一个效益出来。那这样的出来的时候，就我希望我的壶就可以因为不同的茶而表现出更好的茶汤，所以我称为茶器而不称为陶器。我觉得茶器跟陶器是可以分开的，对。那这样的情形又有一个趣味点的时候，就是它的，因为这样子，它有实用的顾忌性，所以势必你所要表达的会有局，又一定有局限嘛。嗯。因为你要表现茶汤。嗯。哎呀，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在外形上大肆的，就是放手做得很。很怎么讲？因为你还是希望你的对茶是来我的壶服务茶的。对，我的壶是来服务茶的，所以我就有一些限制，我会被绑住，有一些传统的顾忌。嗯、啊，那在这一点上面，我会去思考，我是不是该做一些做一些不同的改变。但是因为我早期接触的是宜兴壶，然后后面接触的是茶艺馆，那整个的商业行为是存留在于可使用，那可使用这边会有一种观念的顾忌啊，这一点会让我的器物其实越做越呆，越做越拙，越做越像那种我们讲说那种有一点老成，哎，所以我称为拙器其实是应该很适合，哎，它没有很花俏的一个外观或釉色去表达，它从头到尾是由茶为出发点，然后希望呈现的是茶汤的一个美学，所以本质的轴上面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做轴面上的一个分辨的时候，就开始有很多可行性，然后我太太就对于器皿，底下的成物她很有喜欢的想法，他是跟你认识之后才开始来接触这些吗？对对，是学生。对，我是说，他是因为对，因为当初其实我们在开玩笑讲，他是想学陶，然后其实那时候他做艺术的都很落魄的，知道吗？嗯，而且没有什么市场。嗯，然后他说：“哎，我也可以帮帮你啊。”我说：“但是我没有钱付薪水。”啊，无付薪水付感情干啥？啊，他也常经历过我很低落的时候啊，哎呀，但是他也很喜欢，他也很喜欢喝茶。后来我印象到茶艺馆
是一阵子没落，整个没落。啊，没落的话，它就分一些端倪出去，整个茶艺馆的方向，它就开始走向两个方向性，一个是教学，教学，然后以文人居啊，它，然后另外一个是商业。商业情形，你要存活的话，开始走向泡沫红茶，因为那是一个市场的王道。哦，那这样的情形之下，往这两个方向走的时候，就产生。台南是这种即时茶饮的那个起源地了。对啊，所以像福东和涂老大他就上来了。哎呀，他茶艺馆不开的时候，他觉得这个东西赚不到钱的啊，他就开始往这方向，而且。像涂先生，他就是第一个把火工放进来茶艺馆了。那这样的情形之下，你说他是哪一家？翰林啊。哦。翰林啊。啊。然后他就你看想茶什么的，像这些东西都起来，春水堂，啊，有泡沫红茶起家的，其实利润就非常好。然后另外一个方向就转向那种，就是。教学啊，然后文人啊，然后赏赏玉啊，都会往这个方向走了。那当然，这些人就比较没有钱，但是他们就会有很高的。他做那种，我讲的真的是泡沫红茶的那种，那个又是一票，另外一票。对啊，他是其实是当初，因为这个市场有动的时候，就茶市场，就是我们现在饮料市场。都还是脱不开茶咖啡这两块，那这两块的时候都是竞合嘛，一个是竞争，一个是合作嘛，那竞合当中就有很多种不同的风貌呈现了，那在这一块历史里面，我们就看得到那个泡红茶的崛起，然后产生一股很大的一个流向出来。那你可以比商务舱更享受，我只要跟他要热水，就有很香的茶可以喝。啊，他们要喝都没有。现在自己可以带保温瓶啊。哦，我不知道，当初就跟他们要嘛，他问我要 tea or coffee 啊，我就说 hot water， 就给我热水就好。他一冲的时候，整个都很，然后这个东西因为其实也受市场的欢迎，然后就。开始有人用模具大量的制作，其实这个不是原型，他一直改，一直改，一直改，我一直在动。原型是自己手捏还是？我就手做啊。开模，有人开模了，真的。后面就一定有人看，哎，美拍也有你的规模啊，哎呀，啊，开模就有量产啊，啊，量产，其实。所以你什么时候发明的？民国九十。大概九十年。79，就是1990。然后我们还找到了。1995年老师在陶艺杂志第六期有一个全叶的禅纳杯的介绍跟广告，用他的手去持拿禅纳杯倒茶，这样的一个全叶。然后这个做了几十，大概十几年来，我一直想说，我应该可以再研究出更好的茶器具。就是当初都是你自己手的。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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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从制作设计。那你现在不就是你要研究更好，就各种土的特性。对，由茶的出发点去做各种的茶器。我常常讲，我跟丽芬聊，就是说茶器跟陶器有所不同。茶器一定要对于茶汤有注意，才叫茶器。那陶器则不然，它只要漂亮，是啊，然后新颖。然后哎，有意思啊，那个就那个东西就可以创意陶。那我在这样的概念里面，我就希望能够讲茶，哦，像这个做出来，一直改，一直改，一直改，从釉色改啊，功能改，到今年我又设计了一个新的叫熊掌，也是茶器具。熊，那个熊是高雄的熊。高雄，老师在高雄。展示茶展的展，一个钱，在一个米，茶展的展。这个器物，因为之前我们像这个在设计的时候，市场大概只有乌龙茶，大概是乌龙茶嘛，哈，
所以我就用乌龙茶的概念去设计。但是这几年来，普洱、白茶、黄茶，陆陆续续都进来，然后他们有一些，因为是大陆体系，他们有些甚至于是绿茶系是要低温泡。低温泡，那好，我有在教学，我教学生的时候跟他讲说，这个大概是80度或是85度，学生开始问我，85度要喝咖啡？没有啊，老师，我们泡茶的时候要有的要这样吗？要拿一支温度计看看，然后再泡茶嘛，这样不对吧？我是有这样子，然后他们会敲我，我用手。我说你觉得烫的时候就可以收起来。真的是好，那你开始觉得说不行，用这样的方式教学，因为学生根本没有办法用这样的一个温度点去看做茶，然后开始去思索说，但是降温下来泡的茶，其实它的香气就会减弱。可是你要先让它沸腾啊。对啊，要煮开啊。对啊，不然水里面。对啊，对啊，所以最好的方法是热水嘛。就是煮开的水，第一它温度一定嘛，哦，然后它也会生啊，哦，那不那个的话不行，所以我就开始去思考说，哎，降温的茶怎么泡？有一些人他用一个碗，像日本的茶碗，那一种型的，然后他就放茶叶，然后直接温度下去，好，我喝的时候，那个叶子就跑到嘴巴来。我把它吃下去，我没有那个习惯。我把它吐出来，老师啊，你教我们要雅一点。而且你要配配给，觉得配安诺。那这一点对我来讲也不对啊。所以我开始思考做一个滤网，在一个口缘的设计上。然后用高温冲的时候，因为口大没有盖子，所以它有快速降温。哎，它符合学理。然后它就产生一个很简易的茶器，对，然后我蛮喜欢一个人泡茶的，很自在，很悠闲。我也设计一个小的，这个缩小型。然后一分说，老师这个应该叫银握，不能用熊掌，因为熊掌那种粗犷大的还 OK， 那么小的你还叫它熊掌，所以他说银银小手轻轻握。毕竟是中文系的哈，对，然后我就说，哎，这个名字也好，所以，很小的一个，我们就叫银握，就叫它温的茶器，低温的茶叶，没看过没有盖子的，对啊，所以我们今天把它发表，其实，所以我们叫盏啊，我们不叫壶啊，像杯子，我们称为盏，那这么小，还有一个名字，叫我有跟介绍的。所以它其实蛮适合泡，所以这种没有盖子的盏的茶器适合泡的茶，其实适合泡什么茶？它很适合泡绿茶，泡白茶。白茶是大陆的一些白茶，现在台湾也有一些叫做对啊，白毫也是都没有发酵的，没有扫青的那种，然后。红茶其实也很适合，你放不要多，然后你用高温冲，它不会苦涩。一般我们讲红茶，你用高温用盖子用壶来泡，它会苦涩，是因为温度太高闷住了。它把它闷的时候，把单宁跟这个咖啡因通通闷出来。所以那一样，